大家好，欢迎回来，各位健康事宜的好朋友。今天我们要谈谈蓖麻油，一种古老且经得起时间考验的天然疗法，其历史可追溯到古埃及和罗马文明。它被誉为大自然的肉毒杆菌，拥有令人惊讶的美容与治疗功效。但许多人心中有个疑问，蓖麻油中是否含有剧毒的蓖麻毒素？事实上，这是一种常见的误解。蓖麻毒素在制造蓖麻油的过程中已被彻底清除，因此您无需担心其毒性，可以安心使用。蓖麻油对皮肤的惊人益处。蓖麻油对皮肤的益处源于其核心成分蓖麻油酸 ricinoleic acid。这种植物性化学物质能够深入渗透皮肤，发挥强大的保湿和修护作用。强效保湿与抚平皱纹，蓖麻油酸能锁住水分，深层滋润皮肤，让肌肤变得柔软、有弹性、紧致且焕发光彩。它对于抚平细纹、皱纹和前燥肌肤特别有效。许多人习惯在夜间涂抹，隔天醒来会发现肌肤状况显著改善。抗炎与抗菌作用，蓖麻油具有强大的抗炎效果，其效力可与布洛芬 ibuprofen 相媲美。对于发炎、泛红或受刺激的皮肤，它是非常有效的舒缓剂。此外，蓖麻油还能对抗皮肤表面的过度生长的细菌、酵母菌或真菌，是治疗痤疮等皮肤问题的天然解药。修复与美白，蓖麻油有助于淡化色斑和疤痕，包括痘疤和妊娠纹。其所含的维生素 E 能提供抗氧化保护，对抗紫外线和污染的伤害，而贝塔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A 的前驱物则有助于支持皮肤健康，促进胶原蛋白合成。有证据显示，蓖麻油能刺激胶原蛋白的合成，这对维持皮肤的饱满度和抗衰老过程至关重要。如何使用蓖麻油？蓖麻油质地较为浓稠黏腻，因此很多人会将其与其他油类混合使用，如椰子油、橄榄油等，但您也可以直接使用。面部应用，取几滴约3美分左右的用量，滴在指尖，轻轻地按摩到脸部，特别针对前燥、有皱纹或泛红的区域，可以多加一点。疤痕修复，对于任何身体上的疤痕，如痘疤、妊娠纹等，可以定期取几滴蓖麻油，揉搓约30秒，坚持使用便可看到效果。卸妆，有些女性会将蓖麻油混合在乳液或其他产品中，作为一种额外的卸妆产品，它能提供额外的护肤益处。蓖麻油对头发和睫毛的益处。蓖麻油不仅对皮肤有益，对头发和睫毛也同样有效。头发生长与滋养，如果您有脱发困扰，特别是斑秃，可以将蓖麻油深入揉搓到头皮中，这有潜力刺激头发生长。此外，取几滴油在指尖，从发根到发尾轻轻梳理，能显著滋润发丝，修复分叉。睫毛生长，每天在睫毛根部涂抹少量蓖麻油，您将会看到睫毛产生积极的变化。如何选购与使用注意事项？选择冷压有机蓖麻油，在选购时建议选择冷压 cold pressed 且不含己烷 hexane free 的有机蓖麻油。己烷常用于许多种子油的萃取过程，因此选择不含此溶剂的产品更为健康。注意孕期使用，如果您怀孕且尚未准备生产，请小心在腹部或骨盆区域使用蓖麻油，因其有引发子宫收缩的潜在风险。除了外用护肤，全面的健康管理也同样重要。总体而言，蓖麻油作为一种古老的天然疗法，在美容和健康领域都展现了其非凡的价值。只要选择正确的产品并适当使用，它便能成为您日常护理中一个安全且强大的助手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为您准备的内容，希望能有所帮助。欢迎分享您的体验，最后别忘了订阅、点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更重要的是要照顾好自己，我们下次见。